又话俾郑星任，为乜得话双女不怕知亡国恨，心马功但知担欢乐。不知谁呀将已望尘，我只是遵从切无分，会红你关。若不念你若你真千千早要你血那上，你人啊懒去呀。众浪以为是一个知情识趣的俏郎君，哎呀，猜乜原来是个老粗嚟嘅。我是老粗，何解呢？懒懒声仲系老粗，你请我行开啲得唔得啫？哼。
啊心痛，知性何向日那六问，望尘六窗不那见人，唯向你相追问。啊，你追问六窗何在？何不先问我是谁呢？你是谁人？舍得从我情谊了咩？好话啦，我就是乐昌公主。啊？不会呀、啊。咁公主与驸马何在？驸马死于城破之日，至于公主如何？禅宫啊，停留暗，忽然有轻风一阵，楼上有红裙。杨月闯去问玉人，咪住，平白闯进烟之阵，知否难玉水暖情火焚，难道豪情下不怕无恨无礼怎能接近此难舍芳分啊？待谋安剑坐楼前，哪怕落窗重空飘为人。你一头大汗喎，不如等我同你抹咗佢啦吓。行开呀、啊！我与你前生无冤意，因何见我就发蚊针？丝丝叶盼，勾魂啊！我是一个铁金啊哥，不会学菩萨低眉，不会受你识。情色情挑为人，倘若你再纠缠，一把送给你芙蓉香粉，一手撕破你朱手。香裙速换落窗下琼楼，去我是你扯住
在园中来后等。看，我而家去。行藏鬼秘，今日兵临楼外，海上垂下帘幕啊，深深啊！且待我安剑在楼前，诸才是陈廷公爷分。
为你何因？魏成坚的四分四可巢燕子东西山一声同林啊鸟两地各巢家庭和谐，好生好
是铁般心肠，亦有满怀恨怨感。啊，我处置我身，既知我身，飘飘落花依依，爱爱望望恨，未已恨。路，你系因为国亡家破，无处藏身，故意求死呀、啊？系、哦，有计一于心，有计那于心，我又何娇妻？可惜现已身陨，将你无作娇妻。是权宜计策，不是穷孩合紧